想要撒野，请跟我来。 四个桶一根针，刚子带你回伦敦。3个桶1个煤，我是刚子，你是谁？同花插一张，顺子插一张。老子跟120当狼啊！我怎么是蓝色的？按 C 小美。摁 C 啊，摁 C 啊，都赢不了。 没人摁 C 吗？哇，记了。好跳，这就是日夜的吗？记了。操，现在别被我逮到，摸骨帮。你不要来意淫做东西啊！我先说好。我肯定来意淫做东西啊！我做东西，我右边上去了呀。我开枪，你来意淫做东西，你就去打中间的熊，好吧？我2个熊都打。我必开枪。你很提劲。可以做东西，你可以在意淫打木枝的。 你好像很来劲吗？签订给你留着了，节奏。签订给你留着了。在那边，我走了。他妈节奏，他妈想杀老子儿子。装备找好，准备动手喽。还好老子东西偷得多，把我们东西全偷了。反正他们没猎人，他们是杀不了熊。可以慢慢玩这局。 想办法把枪手搞死，还要做把近战。等会儿，不做幕府，做稿子吧。正好上山把那边煤挖了。其实做幕府好，做稿子吧，都差不多。 找人杀了，准备。他妈120人呢 ？Nice。等会儿补齐。还差一个基建。我有毛皮的，还差个基建。 太肥了呀！这随便做的呀，找用找 CD 呀。我不想带木头了，所以你菜呢？你真以为这鼓棒有多大用啊？OK， 可以在这杀人了，准备。傻逼不过来吗？往哪儿去啊？他往这儿去干嘛去的？我操！联军这被抓了吗？哎，老子是哪？来我这，兄弟们！ 3二1，3二1。你爹有，他跑了，你爹有真害怕你。去2赢了，炸煤去了。来，我操，120来了！来。 我做点子弹，我们把这儿守住呗。OK， 我去那边找点签订。发育啦，别急啦，最后再做鼓棒喽。
主要我这个职业我必须得发育，我得干他们呀。第一天没杀人太可惜了。他们要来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二子弹。你先走。我操！不怕，冲！右侧！操！对跳，对跳，守住！操了！第一天该杀人的，哎，发育了，招图腾去了，操了！上个厕所，啪！有人吃肉吗？船上有人没？喂！老子在船上把他们东西全偷了。哎，有钥匙吧？开门把它做了。我有钥匙，我也有。来，等。等人。来，我开了。你开。瞄准一下。OK。再开了啊。3、你2、1，出来了，要出来了。啊！操！我被卡了，他妈的，这门一开，老子被卡这边了。只能照图腾发育喽，这把。还有的打，他们没杀熊没炸山的，图腾够就行了。谁说狼死一次就没法玩？依然谋得发育喽，给老妹儿做个毒，下到他的肉里面。哎呦，藏这么多好东西！叫鬼喽！找把武器，干人去了。回船上先收拾老妹儿。妈大裸体在外边，操了！能做把武器就做，反正老妹儿随便打。老子他妈徒手都能把老妹儿撕了。极限不要了，要也没什么用。够了呀！这一把刀就是我他妈翻盘的神器，赶紧去他妈做点毒，给他妈肉里边全下毒。然后在那儿叫谁有解毒剂，老子都能想得到他们那些骚场景。谁在我旁边？我操！我操！吓我一跳。怎么说？我去船上下他们毒了，好像叫记了，我啥也没了。我马上3级物，有炸弹吗？没有，前面炸过一次了。老妹儿马上就要遭一顿人砍喽！老子赶紧做毒，都他妈在船上，我操了！不过我知道老妹儿把肉藏哪儿的，就他妈2只，一只 CZ2，我不是随便玩的。他妈知道我来了吗？我操，有枪！他妈的，亏老子平是吧？谁？这有人拿枪在。我怎么了？喂。
谁？有人在船上没？在，你是牧师还是？啊，我是导航。好瘦呢。狼啊，好像是狼啊！拿枪！我拿枪了，没事。我操，被他砍死了！救命，老妹儿！完了！ nice， 糟啦！我打死了一个。他们是不是都有大枪啊？你打不过呢？你怎么大枪还打不过他？这家，哎，打了一发，然后就没伤害了。你打了一发，你换近战武器砍他。啊，不知道，我以为直接用枪打2发。我把牧师杀了，他救了已经。别吃那个肉，别吃炖肉，别吃炖肉，别吃炖肉。我知道。哦，别吃炖肉，别吃炖肉。别吃炖肉。炖肉有毒是吧？他妈的，不用，我们吃人肉，吃人肉回得快。我们吃人肉。谁死了？救命！2只狼在船上。哎，船上有2只鬼。上船了。有只半残的，有只很残，巨残。船上有鬼啊！捡了我们的枪，有枪的。哎，射不中你爹！啊，你不是倒了吗？喂，有人在吗？快！那个船上有个人睡觉，快！有个那个鬼在睡觉。船上有鬼。船上只有1个猎人鬼，我在牢另外一里，个在睡觉。我操！我人死了，我都说感觉搬不过去，我该在那里烤火的。哇，完了！啊！黑子说话。他们这也能赢的？没温度，哇，船上有枪守护。我们船上他妈有大枪，被2。老子在船上徒手死鬼子，死了2只。我们守家的人有大枪被屠完了。我杀了一个，然后马斯克又把我给杀了。你知道老子有多骚吗？老子徒手死鬼子，老子空手打死2只。宝宝啦，还死鬼子？这么简单？老子徒手死鬼子。